啊？谁和谁跳啊？我们2个跳啊。谁想和你这个老婆娘跳舞哦？来嘛，我们2口子跳嘛。把那个大姑娘进城的道具拿出来。拿出来了。收掉。3瓶。贵妇膏怎么用？我不是刚刚教了吗？直接上脸，先用水乳，再涂贵妇膏，先用水乳再涂贵妇膏就 OK 了。你看，牙齿好白哦，唇红齿白的，是吧？人家说你是丁大嘴，人家说我牙齿白，丁大嘴加丁白牙，牙齿特别白。你看好多老顾客哦，他们都说想要牙膏。要不然我们先跳个舞嘛，好不好？先跳个舞。我根本不想和你跳。我们2口子跳嘛。牙齿白呢，是因为用的牙膏好，带我妈妈去做种植牙，接触到那个医药美白牙膏，所以就牙齿刷白了。以前我牙齿很黄的，以前我走乡村的时候牙齿黄黄的，真的不自信不爱笑，现在就喜欢笑，姐姐们。等下跳舞了，大姑娘进城。挑起那担子往城里闯，哎，走在大路上呀，遇见大姑娘。姑娘她生来就叫模样啊，辫子长又长呀，一晃又一晃。两只那眼睛水汪汪，哎，对我望一望呀，叫我心荡漾。问一声姑娘，你为了哪桩啊？何时走匆忙呀？为了哪一桩？离开了家门往城里去，哎，走在大路上呀，天好精神爽。走到那城里去找情郎，哎，找到我情郎呀，跟他吵一场。心肠哎，爱上烟花娘儿呀，把我丢一旁。原来他是进城去找情郎，哈哈！我上去跟他谈谈。喂，姑娘，为什么一定要到城里去找呢？咦，不到城里去找，上哪儿去找呀？啊，我的大姑娘哎！何必要进城去找情郎哎？不去找情郎呀，叫我怎么样？情郎他就在那你身旁啊，就在我身旁呀，身旁没情郎。我俩就可以配成双哎。原来是这样呀，你想做情郎？我们俩也好嘛结鸳鸯啊，赶快回转家嘛，准备来拜堂。我们俩呀结鸳鸯呀，鸳鸯结成双，鸳鸯结成双。好不好看啊，哥姐们？好看的打个好看。老婆娘，嘛，这个舞要是我和表妹跳的话更好看。真的，表妹和我特别般配。等会儿我和表妹跳一个大姑娘进城。不，跳一个有什么稀奇嘛？不，这老婆娘呢，真的小气呢。不酸吗？有点点酸。那为什么要这么小气呢？我以前不敢吃酸的，你看用的那个牙膏，小气的。酸的、冷的、冰的、甜的都敢吃。酸的就吃了嘛，怕牙齿受不了。你用好牙膏，把口腔环境调整好，把口腔问题解决了，你也能吃嘛。老婆，人家主要是说，你用的那个牙膏嘛，主要是能够把牙齿刷白白。我以前牙齿不白。
我都跟他刷白了。我老婆以前特别嫌弃我，我想和他亲嘴，他就说你牙齿这么黄艳艳的，看着都烦，所以我就跟着他刷嘛。然后我这个牙齿一天刷2次，然后刷一段时间就刷白了。你不要吹牛哈，谁跟你亲嘴哦？老夫老妻了还亲嘴？